全面启动吗？不太算吧，更像是刀剑神域啊，或者是以前那个柯南的迷宫十字路口那种吧，类似。只是他们好像在里面死掉的话，会对现实世界也是会死吧。等于说整个人传进去吧。对啊，不然每次天元第一个领便当超靠北的。他不是，他也跟那个吧，《刀剑神域》一样吧，黑客。得是剧院吗？啊，我们只剩下这里了，走吧。我拿到左轮啦，我现在手上拿的就是左轮。拿一下这个好了，不拿白不拿。突袭步枪弹药包。怎么都是桂枝死掉的、啊？因为我有升级啦，我一开始也以为索伦只有，就是他会只给我六发。哇，这谁的脚脚啊？左轮应该要特别痛啊！哼，原来那里是火，想说什么东西掉下来的感觉。觉得双管改太奇怪了吧？好了，
没有东西可以拿吗？感觉好像没有。没有这个，看我手一堆蜡烛了，白痴哦！它是，它被烧成那个样子，根本就看不出来，白痴哦！白血丝。玩完。能嗨一点的音乐吗？这傻小。你讨厌这间，因为对他有阴影啊，干。好多抽车的都还没抽哎、欸，不知道女神像会在哪里。我这三小，哇，做成这样，因为空间已经崩坏了，所以做成这样也不会说是 bug 哦。小干呢啊！The hotel's clear, Hoffman. Are you done with your tweaks? Ready as I'll ever be. Okay, I'm sending you the coordinates. Look, 他把那个欧尼尔做的东西拿来了。What is it? It's a portable field stabilizer. 吸带式。O'Neill must have been working on it before Theodore changed him. It creates a small area of stabilization that should keep the fire away. How small? Its circumference is about as big as a safe house. Big enough to protect me. Good. How's it work? How's it work? It's a prototype, so it's a little temperamental. I have to operate it. Last thing you want is for it to go on the fritz while you're in a wall of flame. I can't let you do that. It's too dangerous. So dangerous. Stay here if you can't get inside. Besides, I'm sick of hiding. The only way we're going to get through this is if we work together. It's the only way to save Lily. And what if you need emergency psychoanalysis? Who's going to help you then? You know just what to say to convince me, Hoffman. 可是万一他被控制怎么办？ I'm the team psychologist. That you are. You might want to prepare for this.Let me know when you're ready to go.
这里瞬间变避难小屋了。霍夫曼的日记。这本日记的字迹很难辨认，但你仍勉强 读懂最新一篇文字的大部分内容。连恩的转化骇人至极，同时也确实分析引人。他的转化远远超出神经语言程式学的范畴。西奥多口中的话语不仅仅影响了连恩的想法，甚至全面转化了他的身体。难怪西奥多想控制 STEM。他鼓舞人心的能力原本就令人未尽，这个系统更使他力量加倍，难以想象他在这里面能力会有多强大。塞巴斯汀的个性不像连恩那么软弱，但他仍被过去的创伤折磨。西奥多肯定会尝试运用他的新技能击垮塞巴斯汀，我只求他能坚强抵抗。连恩。连恩是那个啦 ，O'Neil 啦。妈的，最好给我吐出来了！哎呦 ，shit， 怎么是死人头啊？垃圾！没有明天。看死人头超靠北的，莉莉是你家的狗，神秘马克杯，你总觉得在哪里看过这东西，但说不出来时间和地点。总之，这个东西看起来挺酷的。那地下城那只莉莉也是你家的狗吗？为什么旅馆有房间却进不去？干！他妈，全世界的莉莉都是你家的狗，智障！这里怎么没有咖啡可以喝？我觉得我去抽个奖好了。Hello， 抽个奖。You look like you could use some help, detective. How am I ever?鱼叉弩箭。全满。马克杯我不知道欸，我觉得可能都是，搞不好都是 Fallout 的东西吧。因为你看这个大头人，然后跟这一个这个公仔，然后还有这一个这个枪，感觉就是 Fallout 里面会出来的东西啊。我是没玩过啦。欸，我看马克杯那时候还蛮干净的，为什么现在看起来颇脏啊？那马克杯是什么东西呢？我忘记存档，存一下。
正可能就是什么捏他吧。有人说那个蛇咬蛇是什么食魂曲哦。Are you ready, Sebastian? Are you ready? Yeah. All right, Hoffman. Let's do this. Let's do this. Lead the way. I'll have to carry and operate it from here. It should protect us from the fire, but it won't stop those things in there from trying to kill us.所以是保护任务吗 ？Here goes nothing. It's working. Just make sure to stay inside the dome. Come on. Come on. I can't see anything through these flames. Just keep an eye out for those things and follow me. I know the way.可以从他身上拿武器也好，拿子弹也超好笑的。Another one, watch your back, Hoffman. That's what you're here for. 哪里呀、啊、？Good thing, they're everywhere. 我靠！Another one. Watch your back, Hoffman. That's what you're here for. 看超难看的。Good thing. They're everywhere.哪里呀、啊？我操！好难看哦，在哪里呀、啊？To keep us out. Good. That means he's afraid. Oh. Ta-da! 一尘如屑追随。Don't stop now. We're almost there. Almost there. Something wrong with the stabilizer. Can you fix it?范围超小啊！我就说他有脾气。Are you regretting this yet? This is my chance to make up for what I did to Lily.
and all the others I helped put in STEM. So no, I don't regret it. 猛的。 我觉得眼睛好痛，哪里啊？前面。哦，shit！刚才他揍了人家一拳，操！真惨！他被揍了一拳，仿佛好像没被打过。 爆了一时爽，全家火葬场靠腰。 Gotta go now. Run！刚才塞巴斯汀他妈炮枪，你不会他妈拿散弹出来哦？ Almost there. No. Oh shit. I'm sorry, Yukiko. I'll make him pay. 干你他妈的！ I promise. 八七无能，妈，你这是最烂主角哎！干。 After all of this, 真的。 The only one left, but he's not gonna stop me. 他妈怎么那么烂呐？炮枪炮成这样，你是不会开枪是不是？ 操你的！你是最废物哎！你他妈要是吉满死，我一定跟你拼命！妈垃圾！ <音>刚插起完就死，哎，妈的！好啦，现在我精神支柱都没啦，操你的！ 之前。
没看过这么雷的主角。有，我知道，我也认识一个很雷的主角，《银河游侠五》的主角，只是他没让人家死而已。应该说银河游侠主角群都还蛮烂。主角为什么要排挤别人？我不知道。这个地方和乐镇有无与伦比的潜力，却被莫比乌斯白白糟蹋。他们不明白自己创造世界何其伟大。想象一下，全世界人类都成为波伊的信徒，覆盖并重新编写他们记忆，全部都连接到一个中央心智 STEM 核心。我的命令将以思绪在脑海中闪过的速度传达，而且所有人都会毫无意义地全盘接受。几天之内，我就能建设自己的灵性乐园，不用等待数十年之久。抱歉，我以为是水龙镜乐园。抱歉。Different. You're not getting away. You're not getting away. Got it. 哪一边啊？我以为他们掉下来，哎，没有，他被盯着。现在灵眼都好辛苦，为什么？哦，这里有那个镜子。小包升级，突袭弹药包，突袭步枪弹药包。一群美少女塞在同一件衣服里才辛苦啊？什么？完了！干，我知道，这个梯子我在尼尔爬过。You're not gonna get to me.
哎呀，这个不是在那个恶心的地方有看过吗？冲来小叮当！哇！哎，没事干！我操！怎么感觉挺平落的？熔岩果实能力者，还有这么多啊！刚刚那只是从这边走下来的吧？显示，就差小，一堆刺犬。捡垃圾哎、欸！什么东西啊？我啥小声音？眼睛在发光，我才以为他们三人组才就是有那个。我以为他们还活着。
应该没东西了。喂，门已开启，哎，怎么又长出来啦？ 没打到，这些不是欧尼尔，不一样。 没中到头。 好像很不会掉东西耶，是什么子弹？哎，我觉得我很准的吼，看其他人玩也是这么炮啊，比我还炮。 欧尼尔出好几，想拿来看这个，还不要呢。 Control the world. You think I'm gonna help an asshole like you take over assholes like them? You're even crazier than you look. 啊，我真的以为他们。 我根本就不是在看这个，我在看那个桌上红色凝胶，白痴啊！卤蛋一发中，那餐，你这话是在呛我们餐哥喽？卤蛋一次过，这样吗？ 僵尸吧，我怎么觉得？对了，他是僵尸啊！噔噔噔噔，看，又乱动。 成为 STEM 核心，并照我自己的方式创造这个世界。创造不是这个造啊！创造这个世界之后，知跟知不一样，好不好？创造这个新世界后，现实很快就会随之而来。莫比乌斯已经在社会各个层面都打下基础，而他们竟愚蠢到将正在倒数的定时炸弹植入自己的脑袋中，他们自诩为狼群。 狼性，视其他人为绵羊，但我是牧羊人，正准备趁狼群不注意时将他们淘汰消灭。
一旦和乐镇受我掌控，莫比乌斯父王的日子就近。可以做东西了。29650，现在 chapter 多少啊？爆头数149，暗杀次数36，总瞄准时间1小时，我游戏玩了17小时半。有一小时都在瞄准，总计蹲下时间。章节14。Hello。好笑。没有啊，瞄准是包含。就是射击啦，这种就是啊，瞄准加射击就是瞄准。啊，就上面的，子弹真的有点弱，虽然我也没升级就是了啦。哇！好弱。枪的子弹会比手枪强吧？我怎么有欧尼尔啊？小包升级哦，敢打不到？哇，这个是陷阱式的啊，以为我在玩戴狼啊？
这个要怎么推？哦，这个我到了。它那个应该是 M4 吧？哪里开了？这个人当没事人走过去啊！这一定要用枪打吗？关起来要干嘛？不，为什么要关起来？你可以再偷回去吗？我还没有过过那里耶！操你妈的，陷阱啊！陷阱啊！我还没过去啊！不会啊，这只还是可以暗杀啦。这只可以暗杀，只要在它没有冒火的时候。敢被看到了。干，我蹲着，我看不到你。干，他会走过来，妈。你干，不是陷阱欸。哦，气阀哦，太高的应该刀也砍不到。所以有可能吧。然后我去看一下。还是他关那边开这边啊？没有欸，没开啊，这里是哪里啊？搞不好里面有什么东西耶，干，我想进去看哦。干，搞不好是GY女神将会在那里。这是什么？我要在这里跟什么单挑的感觉，就很像拜欧七的那个哎、欸。
操你干！就捡个东西。真的，我一转头就被咬，吓死了。不能回去捡子弹，干！是不是后面啦？可能在上面吧。什么弟弟要发霉？他为什么会发霉啦？986。我觉得这个已经很远了，160就超远的了。3680，完全没有想要升级步枪的感觉。想要不要升级升级？这个人空间也是虚拟的啊。Relax, detective. How may I assist you?
柜子有办法全部打开吗？ You're emanating power and confidence. And confidence. And I've learned a few things. I just want to take care of this once and for all. I can provide you with some help, but... But what? You must be cautious. You have overcome challenges. Must be cautious. But too much certainty can be dangerous. He will prey on you, using the darkest corners of your mind. Then I'd better get ready. Don't you think it... $75,000好贵哦。所以现在是拿不到就对了。欸，怎么没有开？没关系，这游戏我是不会玩二周目了。我们去看 Hoffman 的资料。干，妈的 ！I'll never forget the sacrifice you made, Hoffman.都你害的啦，白痴哦！手指虎，这游戏有手指虎哦。加强。Version。对啊，看一下。Version 的那个 X Gamer， 谢谢追随。哎。DLC？ 这游戏有 DLC 吗？你却拒绝接受。I'll keep coming back until one of us is dead. Come to me then. Come to me then.那张票应该不会出现了，因为塞巴斯汀已经走出阴影了。